又是一个雨天啊，一场秋雨一场寒，赶紧干活吧，看看今天干的怎么样了。整啥呢？你那个出门那个壁柱老费事。那么费事吗？做这玩意儿虽然整的挺好的，是吧？你整这个之前，我从来没看出这个板子还可以弯成这样。可以啊。工作呗，没做好。哎呀，别看那个中门门口那块是个小地方，也挺费劲的。那是最费事的地方了。越小的地方越费劲，是不是？后面那块封完了。是吧，我看看去。看看去。挺出活啊。哎呀，我得进去。现在有点下不去脚了，这里。嘿。啊，这上面都已经封好了，看。正经不错呢，看。挺好看。这次还没封。这个底边也有一个小木条子，看这个形挺难抠啊，急了拐弯的。这门口这个滑道挺气人，这个滑道。嗯，那往外大坤又开始嘎手风琴了。又咋的了？不好整。淡定淡定，再努力一把呗。再试试。实在不行就换个方案。试试啊，看行不行。嗯。成功了？没有啊。没事，这个比刚才那个好像看着好一点。这天儿冷了，板子也发脆，嘎了好几个，大坤终于嘎出来一个他比较满意的一个。嗯。行。可以把它安装在一起了。大坤和我公公现在在研究什么呢？这块挺难整啊，研究半天了，他俩。据说你脏了是？嗯。这边是顶上。像大坤那样，多搞笑。这块的现在就一块了，这块还没靠上，靠上就慢慢好了。朋友们还记得刚才中门安的这块那个门边吗？门框的，现在已经第二套方案了，看。第二套方案是这样的，刚才那个已经被 pass 掉了，这个整完，还没等整完呢，又发现这个了，又发现原车自带的这个了，你说搞笑不搞笑？抠出来一小天儿，哎，不知道在哪儿找着了。你说尴尬不尴尬？现在准备要把第二套方案撤下来，把这个原车的给它镶上，抠出来一小天的中门门框的，啊，研究了好几个方案，最后换成原车的了。大坤累不累心？啊，累不累心？刚才大坤嘎那个中门门框都嘎激溜了，有点，就一遍一遍就不满意，一遍一遍不满意。我那个脚，我的。总也窝不出来，冥冥之中就注定你得换上原车那个。
是不是看上了？是看上了，这仨人正在小心翼翼的这个修剪这原车的这个零件，生怕给他修的再整错。你看对面那块，对面就咋的了？还在那空白呢。哎，刚才不嘎上来吗？还没安呢。我拿尺量，整一半不整这个来了吗？尺量。哎，哪个小边？从这第二个小边啊？第二是它的棱子，从这棱到这三百。量量卡这儿吧。对。嘎之前都是认真核对，别少了啊！完不行再磨一磨。咋的小点儿啊？不是，你看多出一堆毛两毛的。这一刀嘎的紧不紧张？水平怎么样？可以。不仅能嘎铁，还能嘎木头，关键时刻还能嘎汽车内饰。能不能不动？你这个东西安的好不好？关键在这嘎的好不好？主要是一会儿修。朋友们看啊，现在天都要黑了，整一这个假还没完事儿。第三套方案啊，我早上七点钟开始，第一套方案开始。中门这个假的终于完事儿了，忙活了一小天，还是非常有意思的一个事儿。大鹏又上里头又要求啥去了？准备把那边那个角也给他安上。